在这儿呢，这儿呢。你个小兔崽子，敢占我妹子的便宜，是不是啊？哥，你别这样，他没有占我的便宜。大哥，我跟芸娘是清白的。清白？你，你看看，这你们都什么样子啊？来人，给我打！哥，打！住手！别打！哥，让开！别打！你个小骚蹄子，你看我今天怎么打死他！大哥，你听我说，我跟芸娘真的没有。呸！我听你说什么？我今天非打死你个兔崽子！来，给我打！快走吧，等我冷静之后再打。走啊！芸娘，我回头去找你啊！站住！打！走啊！你给我站住！别跑！回来！站住！哥，你冷静一点啊！打死你个吃里扒外的骚东西！你个赔钱的小贱人，还没嫁人呢，就猴急的往男人身上靠，跟那个兔崽子在山里待了一夜，真是败坏门风。我们什么都没有做。什么？你还敢说什么都没做？再过三天就给我嫁出去。有什么？嫁？你要我嫁给谁啊？那个邱大少呀，你去做他的九姨太。邱大少？我不要，我不会嫁给邱大少的，我死都不会嫁。你听听，你妹说她死也不肯嫁，那怎么办呀？怎么办？哼，我看打死你，你嫁不嫁？不打死你，打死你嫁不嫁？打死你嫁不嫁？打死你，我打死你，我看你，你嫁不嫁？哎，进去啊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把门锁好了。放我出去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放我出去啊！你就在里头好好待着吧，哪儿也不许去，不许跟别的男人鬼混，就在里头等着人家来迎娶吧。爹，爹！晚生，你给我闭嘴！老棺材瓤子，你要是不把钱拿出来，要把你也揍了。芸娘，你要是够聪明，就乖乖听你哥的安排。我不要，我不要嫁给那个邱礼义。我要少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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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爷。把火点着，野兽就不会靠近了。都是我，如果不是为了保护我的话，你也不会受伤。你真傻。别这么说，不关你的事。你不懂，如果不是我的话，你真的不会。好了，别说了，我不可能对任何人见死不救，更何况是你。我不值得你这么做。你为什么老这么说自己？因为我的命不好，我不想害你。不，你比我认识的其他女孩子都还要强。我所认识的女孩，都无所不用其极的想表现自己的好，但你明明这么好，你却老贬低自己，我真不了解你。我不能够跟你认识的那些女孩相比。你还是找别的女孩吧，芸娘。打从灯会第一晚认识你，我就感觉到你的文采。我一直很懊恼，要怎么联络到你？就这么巧，我在茶山遇到你，听到你唱歌，还一起跌落山谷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就算要我为你丧命，我都愿意。我们才刚认识，你根本不了解我。我是不了解你，但我可以感受到你的心。我想跟你在一起，我想跟你相守一辈子。我说的都是真心话。你不会笑我，不会不相信我吧？
我相信你，但是我不相信我自己。我是一个会带来灾难的人，其实我不应该，我不应该跟任何人有任何牵扯。我真的不想害你。什么灾难？我不相信。当我出生，我娘就被我克死了。我害我哥没了娘，害我爹没了妻子，我们家一天不如一天。我心里知道，如果我没有出生，我娘她就不会死，我们家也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我天生就是一个不幸的人，你最好离我远一点。云娘，我不相信命运，我相信自己，相信感情，相信你。听到你的过去，我替你感到难过，但未来我会尽一切保护你。只要我们两个在一起，我们一起解决所有的困难。你相信我吧。在西洋的仪式里，这代表婚戒，象征至死不渝的爱情。云娘，我希望不论我们两个是好是坏，是死是活，是贫是富，一辈子生生世世都不分开。等我们出去，我就去你们家提亲。Thank you.